男孩在森林里捡到一张巨大蛇皮，他简直是太饿了。 但检查后却发现这种东西根本无从下嘴。男孩丢掉蛇皮，朝着黑暗的森林继续前进。此时的他并没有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四周气氛瞬间变得无比阴森恐怖。一条会说话的巨蟒突然出现在男孩面前，他声称自己知道男孩的前世今生。在巨蟒眼里，男孩看到了幼年时的自己，随着作为冒险家父亲在原始森林里迷了路。一只恶虎在山洞中发现了他们，父亲抄起火把和恶虎展开殊死搏斗。但弱小的人类怎么可能是恶虎的对手？父亲在战斗中不幸去世，恶虎也被父亲的火把烧成重伤。慌乱之下，他逃出山洞。 丝毫没有注意到一旁男孩的存在。幸运的男孩逃过一劫，可一个3岁大的孩子怎么可能在偌大的原始森林中存活下去？一只黑豹缓缓地走了过来，男孩不仅没感到害怕，还像撸猫一样将手伸进了黑豹的嘴里。别看黑豹长得很黑，但它的心肠却很软。黑豹将男孩托付给了有威信的狼王，因为他很清楚，只有依靠一个强大的族群，才能在这危险的原始森林中存活下。